晚春初夏，芒果已经肥美黄熟，泰国蜜柚却还绷着青脸，像在跟谁怄气。但我是水果杀手，在果堆里勘察挑选，终于找到一粒莲柚，那是广东话，果形扁圆，皮色柔淡有光泽，垫起来丰实沉淀，剥开来米白里透着粉红，泪珠形的果粒饱满莹亮，有如水晶灯的吊坠，稍触即破，汁水四溅，清酸而又甘甜。柚子粗直憨嫩，素欠风情，唯独蜜柚柔腻绯红，色味娇媚，所以又叫西施柚。这样的净柚单吃可惜，应该用来做食材。我剥出一半果肉，加上虾仁鸡丝，拌以鱼露椰浆和青柠汁，做成柚子沙拉。至于另一半，当然要做杨枝甘露，清晨净洒，挥去初夏的蒸郁湿热。杨枝甘露就是芒果、柚子、西米露，取名雅致，形色黄艳，滋味酸甜相间，清新柔美，是我酷爱的港式甜点。茶楼酒家和糖水店处处有之，但每家做出来都不一样，高下参差甚大。上者香于清甘，疏喉润味，有如凝露琼浆；下者稀疏空荡，果味极苦，稀米沉浮。最扫兴的是柚肉削枯如柴枝，食之塞牙炙口，令人气结神伤。气不过，我干脆自己动手做。杨枝甘露无需搅打焗烤，原料和做法都不难，关键在于选果和调拌，前者要精，后者要匀。芒果要拣香甜厚肉的品种，如吕宋香芒、泰国水仙芒或台湾的金黄，不宜用肉薄多渣的土苋和腰芒。柚子则非净粒的西施柚不可，沙田柚咸粗，葡萄柚咸细碎，基本成分是果粒、果汁、椰奶和西米。把柚肉剥散，芒果肉切成细粒，一半打成芒果汁，一半和柚肉做果粒，煮开椰汁，以砂糖调味后放冷，然后煮西谷米，水沸后才下米，大火滚十分钟，见米心白点如针头，即收火加盖焖至透明，取出以冰水冲洗，使其吸透清爽，不易软烂。最后呢，以等量比例把各物掺混拌匀，调出橙黄酸香的羹浆，倒入水晶碗或高脚玻璃杯，放入冰箱冷藏一阵，即成丰富沁人的美点。此物的制法配方并无定本，有人加杨桃粒以辅杨枝美名，有人加野果以增弹牙嚼劲，有人加淡奶、鲜奶油甚至米浆调拌，以使汁底绵柔丰润。但百变不离其宗，芒果和柚子始终是主体，而柚子尤其重要。杨枝甘露的涩味虽来自芒果，精髓韵味却在柚肉，其软脆参半，甜中带酸的独特口感，需靠柚粒来铺陈延展，并以西米的对比来烘衬加深，食以甜香软媚，中以清酸爽脆，清奇舒逸，耐人寻味。杨枝甘露是新派甜点，历史约仅20年，80年代由丽苑酒家首创，是道地港产。由于深受欢迎，很快遍及食肆和糖水店，近年来愈发流行，不仅出现添加雪哈燕窝的豪华版，也演变出布丁、蛋糕、冰棒、冰淇淋和瓶装饮料，并从香港传入内外各地，和台式的珍珠奶茶分庭抗礼，成为甜品新潮。而最好吃的杨枝甘露不在酒楼，在街坊邻里的糖水店。西贡的满记、深井的发记、筲箕湾的名记，皆以浓醇美润见长，引人闻香慕名，开车问路，迢遥寻来。坐在挨挨蹭蹭的小店，缀着乡愁的果浆，咬破珠粒般的柚肉，
闻着瓜果的鲜馨，看着对街的猫眯眼打盹，为那与心神均沾甘露，一旷舒爽，一方净土，余烟从碗底浮现。